我是枫桥清水，正在穿过半塘铁路桥。苏州山塘街长约7里，叫7里山塘。铁路桥洞下陈列山塘盛景。前面半塘彩云桥横跨在山塘河上，桥北是山塘街，桥南是下塘。铁路桥就从彩云桥边穿过。这是彩云桥老照片，始建于宋天禧4年1020。半塘小志在，桥在半塘4右，横跨山塘河。天禧4年增起旧址，建石桥，名曰彩云。彩云桥桥头有一只石雕狸猫头，叫彩云狸，意为美如彩云之桥，又名半塘桥。如今改建钢筋混凝土单孔桥，面目全非，只有古老的石板路还保留完好，街边的老屋破旧不堪。手中积累真家身，以为双亲地下问，我怎能够设空门走了。前面是山塘河的一条支流，叫鸭脚帮。山塘导游图上把河上的桥称作彩云桥，其实错了。分路虚爱百回心，我怎能够设空门走了这家身。该桥地处山塘街的半塘，还是叫它半塘桥更合适。到那日子，我需要这几听儿你将儿后去未成恩的我们听得我若难相亲，我怎能够设空门。现在半塘的风景实在不及老照片漂亮，谢谢欣赏。